欢迎收看股市 Q 女王，我是丁世芬。台北股市今天呢又是震荡一天，今天开低震荡，今天指数最后下跌了166点，最后收在了15221点。好，那当然今天开低的影响还是因为受到了国际股市在震荡变动的关系啊，因为今天在国际金融市场当中又传出一家银行有违约的风险，而且是瑞士信贷，这算是瑞士的第二大银行。那当然说瑞士的这个央行要出来救了，好，不过这样的一个金融风暴确实对全球股市造成影响，但今天台北股市似乎有大人在手哦，因为今天全职电子股基本上都压在了平盘附近左右来做震荡。台积电很可惜，台积电今天除息，但最后是贴息的表现。好，不过在全职电子股有人撑的情况之下，高价 IC 设计又传出了比价效应。今天世星 KY 又再度攻上了涨停板，普瑞 KY 表现也相当的不错，所以电子股现在还是蛮活蹦乱跳的哦。这个台北股市怎么来做观察呢？年线位阶在15100点，在这个地方看起来似乎是有支撑力道的，所以投资人该怎么来操作？节目上我们赶快请到专家，为您请到分析师刘良美老师，欢迎。今天台股又修正了，那其实如果你都有锁定我们节目的话呢，那你应该也不感到意外啊。那今天的行情呢，依然是守在年线之上。那其实如果说你都有锁定我们节目每天看的话，你就会知道梅姐都一直跟大家讲说什么，年线这位置很关键。像现在的操作模式呢，你一定要看年线这个位置哦。我上档我跟大家说16000哦，因为这是一个千点的整数关卡，你一定要尊重。那下档呢，就是看这年线的位置。那现在虽然遇到国际呢，金融情况的局势不好，但是呢，台股你有没有觉得说，在这个年线附近呢，它是真的有一道支撑存在的，它没有直接就已经跌下去，它没有直接跌下去耶。虽然遇到今天这样子的昨天晚上的消息，其实昨天晚上我们看到新闻，我们就知道了，就想说，哎呦，完了完了。可是你会发现到年线这边真的有一个强烈的支撑。我认为啦，很多专家跟你说要可能会回补这个缺口，但是梅姐在这边大胆的跟大家讲说，这个新春开红盘这个跳空缺口啊，这跳空缺口，我认为呢，大家看看就好，因为呢，这是过去累积起来，我认为这是一个假的缺口，假性缺口，所以呢，我的想法，个人的想法是认为说，我们现在要观察的是这个年线能不能够守得住。如果年线不能够守得住，不用再去想说啊，然后回补缺口之后会往上。如果年线不能够守得住，我们就要看它之后的变化了，就要看之后的变化。所以一定要锁定我们的 Line@ 频道，锁定我们的 Line@ 频道。那我们的 Line@ 呢？随时随地，不管是盘前有标股领先报，或者是盘后有盘后分析，另外呢，产业趋势专访，今天早上我就已经跟我们的团队就已经分享给大家，在我们 Line 主页上面。另外呢，我们每天影音都会放在这个 Line 的平台上面。所以呢，如果有第一手资讯第一手资讯，我们都会放在 Line 主页上面。那当然，现在呢，因为其他的金融事件，所以呢，使得现在对于说，Fed 到底升不升息，就比较没有那么的在意啊，没有那么在意。但是我认为呢，通膨最终是这个经济层面的一个最蛮主要的一个问题哦。美国通膨渐渐消除啊。今天呢，晚上呢，美国他公布初领失业救济金人数，但是呢，美国在他的核心 CPI 年月增率都是可以说是优于市场预期的，然后核心的 PPI 年月增率都也是一样优于市场预期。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昨天公布的数据，我相信大家如果关心的盘势的话，你会发现 CPI 是不是都是往下已经就是通膨有降温的那种意味。那如果说从过去呢，从去年2022 CPI 在最高峰的时候到年底，其实它都是呈现下降的。然后呢，在今年一月份的 CPI、二月份的 CPI 还是一样呈现下降的。那其实现在已经下降到6%了。
那究竟什么时候能够不再升息？什么时候 Fed 能够不再升息以外，甚至是降息？那我已经写在我的专栏里面了。所以呢，大家如果对于这方面，我认为你如果说要回归到最基本的经济层面来去看待这个大盘的话呢，你一定要锁定梅姐的 Lite 频道 Lite 的这个小老鼠 QQ208 的这个 ID， 你可以扫描 QR Code 或者搜寻 Lite 的 ID 小老鼠 QQ208。 今天的产业趋势专访我已经都放上去了，关于 Fed 什么时候才能够降息，什么时候才能够降息，你想知道的话就扫进来吧。那另外呢，今天的大盘表现，其实我认为大家应该已经可以偷笑了，已经可以偷笑了。今天年线是不是还是守得稳稳的啊？虽然呢遇到极大的利空，但是呢，梅姐在过去跟大家讲，梅姐过去在 YouTube 频道里面跟大家讲，只要能够守稳，只要能够守稳年线。年线就是最后一道的强力的支撑，强力的支撑。那自从呢今年以来到现在，今天已经3月16号了，其实只有一天假线的跌破。当假线跌破那一天，梅姐在梅姐 YouTube 频道当中跟大家讲说，不用害怕，只要它能够守稳3日。接下来这就是强烈支撑，所以你看它后面是涨了一大波。那现在压回是不是机会？你如果都是梅姐忠实粉丝的话，梅姐都会告诉大家一个观念，就是双高操作逻辑。什么叫双高操作逻辑？好股票追高风险高，但是如果是趁压回低阶好股票的话，那你的获利自然就会高。那有什么股票市场的问题呢？其实都不用怕。有梅姐罩你是最好的。那梅姐希望你可以订阅梅姐的 YouTube 频道，跟着梅姐征战股市，征战股市。在什么样的行情里面，在什么样的行情里面，不管是大涨或是大跌的行情，我们呢从影音当中都跟大家做剖析，影音当中 做剖析，不管是总经标股分享操作心法都在里面。所以呢，还有不定期的好康大放送。那在节目的一开始，首先，也是要跟大家说声抱歉呐、啊。怎么样抱歉呢？昨天跟大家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资讯呢，来不及说，来不及说。那来不及说怎么办呢？昨天3月15号，我们的标股领先报，我刚刚有跟大家讲，我们 Light 四大主题，每天早盘9点以前。我们会在 Light 上面的主页上面分享今日的标股，今日的标股就是短期内的标股。那你都可以从上面去，在开盘前你就可以说先去了解到说这一档股票要怎么样来去操作，给你做投资的参考。那像3月15号就是昨天我们跟大家分享的个股 XXX9电源管理 IC 概念的标股，那这两个股呢？这两个股是哪一档？就是6799的来捷，6799的来捷，昨天早上开盘前跟大家分享的啊，你看这个 K 线图，昨天开盘前跟大家分享，那位阶是在这边哦。结果嘞，收盘后嘞，6339，你看这个 K 线图是一样的，没有错吧？直奔涨停。直奔涨停，昨天的 K 线图是不是直奔涨停？然后呢 ，K 线图长这样，在今天下跌将近超过150点的行情里面，今天它还是守在平盘附近这边做震荡。从 K 线图的形态来看，它还是稳如泰山啊。所以我们要操作，不管说在什么样的行情里面，如何去挑选标股，这是很重要的。不管你如果说你在这
期内，这近期内你真的是觉得哦，他说股票很阿杂啊，不知道怎么样去选股的话，那你不妨可以参考我们的标股领先报。那昨天呢，啊，我本来要跟大家分享这个东西，就是你加入我的 Light， 现在给大家再一点时间，扫描这个 QR code， 或者是搜寻 Light 的 ID 小老鼠 QQ 208，这都是我们标股领先报分享给大家的。比方说昨天跟大家分享的电源管理 IC 概念的标股，昨天马上就直接亮灯涨停了，所以你昨天你如果有跟上脚步的朋友，马上就是现买现赚啊！今天的行情涨这个样子，它还是稳如泰山，所以呢你要如何在这样子动荡不安的行情里面呢，哎，追求稳定，稳定的获利，稳定的收益的话，那我认为标股领先报是你一个蛮好的选择。那来姐昨天涨停，今天稳如泰山，你加入我们的这个 Light， 然后呢留言加一，还有你的联络电话，我在开盘前事先分享当日的标股给你。我再说一次哦，你加入梅姐的 Light， 然后你要留言哦，留言加一，还有你的联络电话。那我在明天的开盘前，我会请助理事先分享当天的标股给你。让你有个参考的依据，哦，你想不想赚来杰的第二根涨停？你想不想赚来杰第二？今天这个活动，我要领先报，哦，我要领先报，加一就可以有了，哦，扫描我们的 QR code， 加入我们的 Light，哦，就可以了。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档个股 XXX1 AI 的概念标股啊。那大家知道现在今年的趋势，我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我认为现在的趋势就是车电 AI 以及我先前一直跟大家讲的储能，啊，大家现在不要去管配不配股息啊，你如果说你要追求高现金股利的个股，你未来没有填息你也是没有办法赚，而且呢还要被课税，对不对？所以呢我在先前的节目当中就已经都有跟大家分享过了，我们要赚的是趋势财，所谓的趋势财就是具有长线产业前景的一些标股。那如果中长线产业前景趋势是向上的，那么短线上的震荡你不用太担心。那今天盘面上呢，上市柜上涨的加速加起来不到400档，那上市柜上涨的加速加起来不到400档，那我们跟大家分享的这档 AI 概念标股 XXX1、哦，这档个股呢今天的表现，我跟你讲它就在平盘附近，它也没有跌，那你想想看它是不是已经领先大盘了？那明天呢？明天呢？对不对？所以呢你如果说你想要，欸，做稳定做有效的投资，我们说投资不要说投机，我们短线有短线的操作模式，长线有长线的操作模式，那当然我们分享给你的东西都绝对不是，哦，那种投机性质很高的个股，哦，那你看来姐就知道啦，昨天涨停今天还是相对于大盘强势，那今天呢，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矽智材的供应商。那从基本面来看，它第一季营收呢，哦，它是已经是全年的谷底了啦，所以我们要买，我们从谷底然后要往上，第二季会开始回温。那矽智材呢，我们要了解到半导体的产业呢，现在虽然是处于库存的调整期，但是呢它现在这家公司库存调整已经
正常水平了，而且已经有看到了这个部分的集单，去年 EPS 10块钱以上，而且投信是持续的在买超，近期是持续的在买超，今天行情当中它不但没有跌，甚至呢盘中还在还有小涨啊，盘中还有小涨，就是这档 AI 概念标股，我跟大家讲的趋势嘛，我跟大家讲的趋势嘛，趋势今年的趋势是什么？车电涨不停 ，AI， 然后呢，先前跟大家讲的储能，我今天就不再多说了，未来你就可以看到它的展望，未来你就可以看到它的展望，所以呢，今天跟大家分享这档个股，我先不开盘。如果你真的想要的话，你就扫描梅姐 LINE， 然后留言加一跟联络电话。我们开盘前，请助理事先分享当日的标股给你。那么这档 AI 概念标股，你昨天因为昨天我在 LINE 还是一样有人加一，虽然我昨天在节目当中没有人讲，还是有人加一，还是有人留电话。那你如果有留电话，你有按你有写加一的话，我就知道你的需求了。所以我的节目标题是什么？梅姐罩你啊！在这样的行情里面，我知道你心里很恐慌啊，我知道你心里很恐慌，但是呢，在股票市场当中有梅姐在，什么事情都不用怕。那么我们先把节目时间交给主播。好，确实啊，今天在 IT 设计真的表现很强，内资还是在市场当中的，而且不要忘了今天清晨收盘，美股当中 Nasdaq 的科技股是翻红的，所以其实投资人真的不用这么恐慌。后续来说怎么选股呢？跟着分析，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啊！最近来说呢，因为各个公司都在配股配息了，所以高殖利率题材这两天持续在盘中发酵。只不过很可惜，在货柜三雄的部分连续两天翻船。这个配股配息出来之后呢，长荣明明配了很多，配了70块钱，但是连跌两天。那万海不用说，万海配太少了，所以万海一直都是在跌的一个过程当中。怎么来看到今年这个高殖利率题材呢？台积电也很可惜没有填回去，接下来还有机会吗？再把时间交给老师。说到填不填息这问题哦，我觉得这现在是大家投资人哦，一些没有办法盯盘的投资人非常关心的一个重点所在。所以你如果都锁定我们寰宇财经台节目的朋友哦，你一定都知道梅姐在节目当中一直跟大家讲说，不要太重视配息配多少给你，好，因为呢我们要看到的是未来，好，我们要看到的是未来。你如果把你自己拉伸出来，不要只看到眼前，不要只看到眼前的香蕉哦，他赔你多少钱啊？长荣比方说长荣为例啊，我之前我就已经跟大家讲说长荣啊，他配70块，为什么股价连跌两天？原因就是说他配息是从哪边拿来配的？拿他去年拿他前年赚来的钱来配的，但是在未来呢？未来你有没有想到，万海都已经开始亏损了，万海都已经开始亏损了，所以呢，连带到也拖累到阳明、长荣，然后呢也拖累到阳明，也是连续几天的黑 K， 对不对？前面几天涨的时候，梅姐是不是就已经事先提醒大家，事先提醒大家？这个股票你不要为了它的息值而就进场去买嘛，甚至呢，万海，大家都锁定我们节目的人，你都可以知道哦，是不是？我是不是在这边的时候就跟大家讲了？你如果你要当航海王，我会认为你选散装会比货柜还要好，我理由我也都讲给大家听。今天再跟大家分享一点点，跟大家分时间关系，跟大家分享一点点。因为为什么呢？我们看看我们的 BDI 指数最新的报价，连19涨，连19涨。跟大家，我每天几乎都拿
这个图表追踪给大家看 BDI 指数啊，散装的，然后呢 BCI 指数涨幅更是剧烈啊，涨幅更是剧烈啊，但是散装的个股表现却没有那么剧烈，那不是它不反应，只是早晚的事情而已。因为呢，我有跟大家讲到过说铁矿砂的价格，铁矿砂的价格持续的它是在涨，表示说铁矿砂的需求是大于它的供给，所以价格会涨。那价格会涨，你要运送铁矿砂需不需要一些散装的散装的船，那就帮忙，最大宗就是散装的船啊，所以会影响到 BCI BDI 指数持续的攀升。那持续的攀升到最后会影响到这些散装航运的获利表现嘛。那梅姐一直跟大家讲，我们不要去买已经涨到天上去的，涨到天上去不是不见得不好哦，不见得不是不好哦，但是我跟大家讲的双高操作逻辑是什么？第一点，追高风险就是比较高，第二点，低阶获利就是比较高，两种你要选哪一个？当然是选低阶嘛，较戆的拢知影要怎紧，当然是选低阶。那现在当没有人注意到的时候，大家还没有注意到的时候，你为什么不懂得去领先全市场去布局，领先全市场去低阶？你自然到最后当股价反应上来的时候，你就翘脚练吹球啦，对不对？你获利自然就会比别人高，因为呢你的成本如果比别人高的，你成本如果在比较高的地方，你追价一定是成本比较高嘛，成本相对偏高，当他遇到乱流一震荡一下，你有可能就被洗出去了。洗出去，很多人在我的 Light 后台里面都反映说，我买股票每次卖的时候就开始喷，然后不卖的时候呢 就一直跌，那使得操作难度，他总觉得操作股票很困难，然后呢中要报长线要 报短线自己都拿不定主意，所以都一直在 Light 后台问我。那其实我是不是都有跟大家讲得非常的清楚？那今天呢这个重要的活动还是一样，请大家加入我们的 Light 扫描这个 QR code， 然后加上或者是你用 LINE 打开搜寻小老鼠 QQ208， 小老鼠 QQ208 加入我们的 LINE。 那每天的盘前标股领先报以及盘后有什么重大事情的分析，好，另外产业趋势专访，我跟大家说 Fed 就是哪时候他要降息这个议题呢，我已经分享在上面了，大家进来在主页上面都可以看到。那影音的话也在里面，影音的话也在里面。那昨天跟大家分享的个股呢，飙翻天啊！昨天跟大家分享的个股直接就马上飙涨停，大家有看到上一段节目就知道了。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个股呢，矽制材的供应商，矽制材的供应商，第一季啊，第二季要开始回温喽，现在 EPS 十块钱以上喽。投信是已经从我偷偷告诉你，从二月份开始持续的都在买超，所以呢，涨与不涨就很快了。现在留言加一，在 Light 里面留言加一，跟你的联络电话，我们在开盘前事先由助理打电话给你，分享当日的标股，留言加一就可以了。好，我要领先报的这个活动今天再追加一天，我们把时间交给主播。好，的确，谢老师的分析就是在今天节目当中，不过还是要提醒投资人，我们的节目仅供参考，大家还是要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就是在今天的整体节目。明天同时间锁定我们节目，也感谢收看，我们再会。